区体验了汉装汉服，观看了书画展，还观看了景区的各种的舞台表演以及一个娱乐设施，就挺让人开心的，体验到了汉文化的博大精深。我是北方人嘛，所以我看到这些东西我就非常的新奇，然后看到他们的手工制作、传统什么的都很精美，我非常喜欢。